第一次见到你，就想认识你。糟糕的天气里遇见了你，是暴雪里唯一的慰藉。怎么会有这样的人，带你上雪山，又开车狂奔到盛夏海滩，在沙滩上给你一整箱冬天的雪。爱和梦想是我们彼此存在的意义。台球和你占满了我的世界。没有非去不可的地方，没有真心想要的东西，更没有非要在一起的人。直到在暴雪时分遇见你。生活有时失意有时赢，希望爱情没有暴雪，只有情。Ready? Joke camera. 来说你。3, 2, 1, action. 其实两个人有点像两个世界的人，他在里面，可能我在外面。这个其实挺浪漫的，因为两个人还没有认识，微信也没有加上。我觉得这个 OS 我就直接问出来行不行？我在啊，你怎么了？我的意思是这几年稍微有一点压迫一点。林一阳呢是一个台球天才，因为一些年少轻狂的时候犯下了一些错误，不得不退出了台球这个行业，一直在外面让自己飘着。然后他这个人性格呢是一个比较孤傲、比较雷厉风行的一个性格。如果挑一个最明显的词儿就是狂，他是个特别狂的人。红球你们随便摆，50球，有3次没落袋，就算50。但是他也是有狂的资本，因为他本身实力够强，方方面面也够优秀、够努力。但是他长大之后就稍微收敛了一些，就是有点既张扬但是又收敛。而且他身上有一股拧巴劲儿，但是因为变故，自己其实也是因为一时冲动，然后退出了这个行业，但一直跨不过自己自尊心那一关去重新复出，所以他挺拧巴的。其实我一直想打球。原著里有一句台词是教练评价林一阳，说他有傲气、有骨气、有风度。我觉得这个点评同时在磊磊身上也很适用。他是一见钟情的嘛，在他表达自己的喜欢或者感情的时候，也都是就是非常非常周到。为什么？我们要走3个路口。就是因为他吃过苦，所以他希望能把自己最好的一部分，把所有的甜都留给英国。你把这个龙虾肉吃了，其余的我来。他希望对方幸福，其余难做的事情可以林一阳来做。其实林一阳的浪漫不是那种我为了表现浪漫而浪漫，他真的是很认真的在做着一些浪漫的事情。是英国让林一阳重新找到了对台球这个项目的热爱。考虑过打职业比赛吗？我觉得你可以试一试。其实林一阳心中一直都那把火都没有熄灭，只是他还在微弱的闪动着。是英国浇了一把油，让他的台球之火重新燃了起来。今年我赢了，我想把这场比赛送给你。其实是英国把林一阳从小深渊里面、小低谷里面给拉了出来。小花，我在呢，我在呢。两个人都是说我们俩要变得一起更好，一直在努力为了这段爱情奔波和成长吧，是个非常成熟、非常美好、非常正确的一个爱情观。就这样子的感情也让我很感动吧，觉得很温暖，然后两个人感情也很甜啊。东星城对于他来说肯定是家嘛，那里有他最亲的人、最亲的兄弟们。
包括里面所有的人，包括贺老，就对他来讲是一个无形的羁绊，就是好像是一条隐形的线，这样一直拉着他。吃点肉。因为林一阳很早就父母就走了嘛，一直是贺老给他家长一样的关爱。但是也是因为一些矛盾嘛，两个人都是性子特别直、特别倔。你走吧，京城没你这个人了。一个人说要赶紧走，一个人说那我走，然后谁也不愿意回头。到10几年后，就是在回首看的时候，才发现其实真的错过了很多，留下了很多遗憾。我不住。我记得我拍那个在洗手间里痛哭的那场戏的时候，其实我心里挺没数的。其实那时候人是木的，也不知道该怎么演，很紧张。然后导演跟我讲了一句话之后，我现在就感觉有点抓到那个感觉了。就其实跟我表演里的状态是一样的，就人一开始是木的，然后后知后觉觉得好遗憾，为什么没有早一些回去？为什么哪怕只早1天呢？林一阳的话，在个性上跟吴磊也是挺相近的，就是很执着，然后很认真。好，你再来，要不再找一个？我觉得他是一个就有很多想法的演员，包括对一些道具啊，就他很知道什么东西就可能会对我们这段戏，然后对这个人物关系有帮助。就是蹭到了之后，然后突然拔开，他先试一下球的位置。他会有一些设计在。先上架杆，架杆不顺手换左手，怎么样？对，这个合理吧？跟磊磊有一个最大的特点，自己都对自己要求很高。不行，导演，我可以。这个需要人非常的冷静，心非常静，这其实挺磨心性的。不管是他的气势啊、姿势啊，还有神态啊，都跟专业都非常接近。无论是台球领域还是爱情领域，他都是一个无微不至的男人。满分10分，给他打9分吧。总觉得10分太满了，9分差不多。英国，好久不见。我来上班了。还没有准备好啊，等一会儿。没有啊。别动了，我们在咱们在小学的时候。你呢？我是真准备好了。掉了一个头发在脸上。不是没掉，还好没掉。来 ，Action！ 你得高一点，高一点，高一点，哎，不行，太高了，低。好 ，OK， 别动啊，我看你。你别走，你过来，过来一起。准备好啊，1、2、3。放在这上面，一滑。
没事。你刚准备说话。乖。忘记了，你怎么离这个地方那么远？我手上还没够着，我快把我腿拿不出来了。两位，来到来，我们位置可以了。这家冰淇淋真不错。六哥，长针眼了。就1包烟，他们这么高兴？这里烟草税高，烟贵，国内10几块1包的烟，这里要卖60多。他们没有固定收入，很少会买。那再给他们买2包，我掏钱。站着。终于又见到你了。我来比赛。知道，9球公开赛。恭喜夺冠啊！送你们的。谢了。谢谢。感觉他谁都认识。对，我刚来的时候也懵懵的，觉得谁都认识他。你看啊，拉面馆的老板呢照顾他，台球室的老板给他留单间，我去另一个球房还能看到他跟别人打球。哦，就是路边随便一个餐厅，人家老板都没营业呢，还能给他做冰淇淋。哪是路边随便一个餐厅？那个餐厅啊，我打过工。哦，对了，明天我要回鹤新一趟，去跟导师吃个饭，顺便处理一下球房的事情。你们要想练球就自己练，要是想直接去比赛酒店，就直接自己过去。知道。练来了。给。谢谢。请慢用。哎，谢谢。现在的你，比当初的我优秀，而且还可以更好。所以生孩子不生孩子，都可以以后再考虑。你这大道理，懂。谁让我比你老呢？还行吧，看着挺嫩的。六哥，刚刚陈岩找你，想要找你商量压事会的事儿。嗯，知道了。老被外人惦记自己家里的大白菜，这种感觉太不好了。你修了好几层篱笆，感觉还是不踏实。程岩是9球队的副队长，避不开的。你干嘛？我看
干什么？干嘛呀？啊！安妹，哎，嫂子脚怎么坏了？要不要我叫队医啊？不用，跟我闹脾气呢，哄我。哦，对了，你跟常言说一下，今天我要去见丈母娘，开会的话晚上等我回来吧。再喊上陈教练和王教练，还有玲玲。好。你可不行。哎。去哪儿？哎，你是不是喜欢攒这个呀？我看你在国外的公寓里也有一罐。这就是那一罐啊！我以前喜欢，自己带着的时候。好像卖火柴的小女孩啊，打量许愿。嗯，差不多那个意思。好多呀！这个我见过。哎呀，谁都拿不住的林一阳，现在要登门被人围观打分了。还好，我最不怕的就是被人打分。没事，那个，我爸这个人吧很好说话，而且他应该挺喜欢你的。不好说话，我也一定陪他聊得高兴。你出汗了？今天太热了。你给我，我帮你拿。要实在不行，扛起你就跑。